加福斯电采暖炉安装演示。以下是3种模式电采暖炉安装配件。第一步，根据实际情况测量好安装位置。第二步，电钻钻孔，把膨胀螺丝打进去拧紧。第三步，竖直挂起固定主机。第四步，将自来水管道连接到壁挂炉自来水阀接口上。第五步，采暖回水口和出水口接到电壁挂炉的进出水口。注意，每一处接头连接处必须装上规定的密封胶垫。第7步，洗浴出水口下面装上防电墙，在防电墙下面装上水流调节阀。接着连接豪华不锈钢软管，接上花洒头。第8步，打开电源盖，连接电源线，松开螺丝，把火线、零线分别按标示对应接好并拧紧螺丝，接线一定要牢固可靠。